你这个是多发的胆囊结石啊，大的是 1.2 啊 ,1.2 厘米。这个是有四年了。现在平时啊，就是比方说你就是控制好饮食之后，现在有什么症状？不太敢吃辣的那些食物。然后就胆结石稍微不会疼，但是会闷。有时候晚上睡觉的时候感觉吃点油腻的会闷疼闷疼的。然后平时的话胃也容易胀。有时候是胃疼还是胆结石疼我也分不清。我吃寒凉的东西的话，我这个胃，然后有时候就反正胃里面就特别寒。还有然后如果是拿热水袋敷在胃上面的话会稍微舒服一点。反摔烧心不平时？会呢，会烧心的。因为我这个胃可能就是有胃炎，然后平时吃辣的那些都不敢吃，一吃的话胃就反正就是疼，胃会疼，然后肠道那些地方也感觉会疼。因为平时我有慢性咽炎，平时也不敢吃热性的东西，吃热性东西的话然后我这个脖子就发炎了。后来的话，我从网上就是，看见有那个喝胆结石的茶嘛，我当时胆结石疼，我就说买了那个茶来喝一下，好像就是鸡内金、小粒，然后还有茯苓，还有那个薏米烯那些做成的，吃的话，这个尿道炎感觉好，稍微好一点，胆结石疼痛的几率要少一点，但是始终化不掉，感觉还是有好大一个在胆囊里面。对，你这个胆结石最大的是 1.2， 这个已经很大。一个厘米以上，就现在主要就是疏肝利胆化食，把你的结石化一化，然后你现在的胃肠道的功能不太好，胃也经常难受，经常疼胀什么的，胃气不往下走，不往下降。你舌头是哪有方吗？行，既怕冷又怕热，一热药一用的话就口干、咽干、眼干，然后凉药一用的话就胃疼，这个药是不好调啊。是，我这个症状就是有点特殊。太寒太热的都受不住。对，你这就得寒热调和一点，不能太寒也不能太热。我先给你开两周的，你先吃两周，我先看一看。好，谢谢医生。主要以疏肝利胆化湿为主，先把这结石。